要要，你要给我贴标签吗？凶什么凶？我先贴。舞台风格多变，对粉丝超暖心。下面一个是善解人意。咔，这个很肉吗？不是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笑起来非常奇特，来笑一个，一秒破功。就是说我笑吗？对，就是，但是看见你才一秒破功，好不好？舞台设计很有想法，这个是真的。I gotta give you that. Thank you. 现在还有最后一个有理想的好青年。太有文化了你。贴你脸上。天眼。要好听啊，语言达人，鸡汤 rapper， 还是很正能量的 rapper。当然，这个我同意，挺温柔的。温柔？对，我不温柔啊，我温柔吗？我觉得你挺温柔。好，严肃起来挺凶的，阳光。可以的，我晒你晒你晒你，把你晒黑。最后一个大猪蹄子，当当当当。啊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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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哎呦小三，你知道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，他不是这样的打招呼方式。为什么？我来学一下你啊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然后你现在就是 Apple Sun 什么情况吗？熟了呀，熟了还不让这样？熟了当然可以这样。对啊。但你为什么要说英文呢？你是为了？为了你着想，你怎么能这样想呢？我觉得我们要不玩一个游戏吧，我们玩个真心话大冒险。你认为马来貘这个词对于你来说是什么样的一个含义？没有，因为我就是马来貘啊。哇，你真是话题终结者，我不知道该怎么接。其实我跟你讲，我们真的是一个比较有默契的组合。没有，就是我们都非常有默契。你知道是什么方面的默契吗？就是一起话题终结。你知道吗？就是那种默契。我不知道。这儿，你教我跳舞的时候，你觉得我是一个比较难教的学生，还是？还算 OK， 说实话啊。好，我大概知道他的答案了。好，不用回答了。好，下一个问题。从准备 A Man Fitness 的时候，我们俩在排练的时候，你跟我强调了3遍，你让我看你。然后现场的时候你不看我，你为什么没看我？我想问一下，对你那个时候为什么没看我？我还看你了。你想听实话吗？嗯。因为我忘了。OK， 王伯谦，嗯，你教我个土味情话呗。你不是很会吗？我不会啊。你怎么不会？你每天你都有说好多遍好吗？就最经典的那个。我知道，我就是同一个土味情话，就是教你教500遍是吗？就还是那就只有那一个。那你我都教你了，那你跟我说吧。你知道游乐园里什么东西会旋转吗？这个我对他说是不是有点怪怪的？木马，他在回我一个木马。那你看见我，你第一个感觉是什么？我其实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我确实没有太多的感觉。嗯，但是呢，我发现呢，其实在这个相处的这段时间，你是一个首先特别怎么说，做事都比较认真。我觉得这个跟我特别像。我觉得跟你最开心的是所有这个尝试新的舞台这个过程，哪怕有小的摩擦，你慢慢的能够说打开你的一个所谓的你之前所熟悉的一个范围，你可以勇敢的去把一只脚能够伸到你的所谓的舒服的框架之外。这个其实让我还是，让我看到我还是非常非常感动。